王宝强新恋情曝光，女友原来长这样，网友看这个细节就知道他找对人。王宝强和马蓉的离婚大战打了已经两年多，如今二审结果早已宣判，王宝强也已带回孩子同自己一起生活，前一段婚姻的喧嚣至此也应该落下帷幕，无论是为自己还是为孩子重新开启下一段生活，对王宝强来说都是个不错的选择。而近日王宝强新女友曝光，近日王宝强与一美女约会吃饭过七夕的照片被媒体曝光了出来，这也是沉浸许久后王宝强感情上有了新的进展。被曝光的照片中，王宝强满脸笑容，还为女友送上了玫瑰花，两人感情似乎很好，王宝强对这个新女友也是宠爱有加。从背影来看，这位女子的身材很棒，一条大长腿又细又白，很性感。该女子和王宝强同框站在一起后，身高已赶超王宝强，目测超过170了吧，不知道两人在一起宝强有没有身高压力啊。该女子还很主动地伸出手要去牵王宝强，又是送花又是牵手，更像是恋爱中的小情侣，看王宝强这一脸笑容还很幸福呢。收到玫瑰花后，这位女子把玫瑰花送给了王宝强的儿子王子豪手中，还用手抚摸住孩子的头，这弯腰与孩子交流的样子，感觉两人的感情很不错，看样子已经很熟识了。交流了一番后，该女子带住孩子一同上了王宝强的车，小家伙在这位女子身边很乖巧的样子，估计已经认识许久了。该女子与王宝强的儿子关系非常热络，接孩子上车时也是她为孩子开车门，看起来对孩子很是照顾，王宝强应该也对她比较信任。在拍摄的照片中，正面照也被曝光了出来，五官还算清秀，皮肤也很白皙，算不上大美女，也妥妥的小美女一个，甚至神似还有些像王宝强的前妻马蓉，总之看上去还是挺漂亮的。内容未完结，点击第二页继续浏览。第一页第二页。